你告诉我，为什么不行？不用再说了，本座不允。你可以为我受双炎钉之痛，为什么我不可以为你入伏居斗？那不是一回事。怎么不是一回事？你是月尊，我是仙子，我们原来永远都不可能在一起的。既然做了这个选择，我们就要为此付出代价，经受考验。所有的代价，所有的考验，本座一个人受就够了。那怎么能行？刚才你也看到了，要真的是这样的话，外面那些人，他们怎么可能心悦诚服？ 你想想，你月尊的地位，八方臣服的威信，并不是从你父亲那继承来的，而是靠你手中的剑，踏过一片修罗血路自己打下来的。否则，为什么月族只服你，却不服你的同胞兄弟巽风？同样，月主的尊荣，只能靠我自己迎来。 你知道我说的是对的。纵然如此，你已因为我受尽委屈，有家难回，我怎么再舍得让你受苦？我不怕。你到底知不知道伏居洞是个什么样的地方？那儿有世间无双的酷刑，没有人比本座更加清楚。当年福尊把我七情时，伏居洞。 一双眼钉之刑更加可怕。自古以来，除了本座，没有人可以从伏击洞活着出来。我知道，但是当年你可以挺过来，我也可以。你可不要小看我。本座绝对不允许。<laughs> 你还记得？ 之前你问过我，为什么放着那么多奇珍异宝不要，究竟想要什么吗？现在我可以回答你了，我想要的是你尊重我的选择。以前你是高高在上的岳尊大人，一切都是你一个人做决定。 杀我，爱我，留我，或者是推开我，随心所欲，从来都没有问过我的想法。但是我们现在要做夫妻了，那便不能和之前一样。夫妻之间没有尊卑高低，只有荣辱与共，生死相随。无论发生什么。 我们都要一起面对，但该是我的，我就要自己承担，自己决定。你能给我这个尊重吗？ 不是已经喝了仙子的九幽一梦吗？你怎么还会疼、嗯？既然要做夫妻，便要生死相随，荣辱与共。纵然本座不能替他承担一。 尊上，尊上。 他人呢？那个先祖女人呢？你快出来！你快出来！你们快把她出来！君峰殿下，除非受刑之人自愿放弃，不然刑罚不能终止。